佛在经典教导我们，树木高度有一个人这么高，都有树神啊，并不是树成了神啊，是由鬼神依附在树木啊居住啊，这样就变成树神啊，他把他那个地方当作一个住处啊，当作他的家了。戒经里面佛教出家人啊，从前出家人都住在旷野，自己要想搭个小茅棚啊，这个进修啊，搭茅棚当然就地砍几棵树啊，佛讲砍树之前啊，三天前要去祭祀啊，要去诵经啊，告诉树神啊，我需要这个材料，建一个茅棚自己进修，请树神搬家啊，他会接受的。善意跟他商量啊，请他把这个树让给你啊。这个事情真有，不是假的。啊，我今年在图文堡，因为旧的房子不能使用，房子拆了重建。啊，我没有在那个地方。啊，我们的同学都懂这个道理。啊，到那去洒净啊。砍了两棵树，上一次我到图文化去遇到一个灵媒，告诉我当地这些鬼神对我们的做法不能完全接受。我说我们这个建造房子之前，我们洒净呢，念大悲咒啊，啊，砍树啊，也祭祀啊，也给他诵经，这个念咒，请他离开呀。啊，灵媒告诉我，有树神埋怨，时间太短了，三天的时间太短了，啊，给我们建议。最好一个星期之前，我们明白了。澳洲人呢，动作都很缓慢，啊，一个星期之前去祭祀，这样他们才能接受。啊，那洒净呢？这个事情呢，他说最好改祈祷。啊，我们明了那个地方。是基督教很保守基督教的一个地区啊，我们明白了。我们这种洒净仪式，大概他们还是头一次，他不太习惯，他们习惯祷告啊，透过灵媒来给我们或情或理呀。啊，你们说没有鬼神吗？树有树神呢，花有花神呢，草木都有神灵啊。